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胡博士说中医，说说我们身边的本草。这一节呢，说一说天门冬。天门冬呢是百合科天门属植物的这种根块，最早也是载于《神农本草经》的，被列为上品。历代的本草呢都有记载的。天门冬呢，自本草提出具有强骨髓、轻身益气、延年的功效以后呢，后世的本草呢大多沿用。我们唐代本草的著作这个《药性论》也有认为，天门冬呢主食之可以令机体华泽，除身中一切恶气，不洁之疾，令人白净。天门冬味甘，是苦的，性是寒的，具有养阴润燥、清肺生津的功效的。我们可以用天门冬呢去治疗这个肺结核、支气管炎、白喉、百日咳等病症。临床用药是特别广泛的，也可以我们对那些慢性的单纯的鼻炎，属于肺气虚弱的，这个邪子鼻腔的，我们也可以用我们的蜂蜜跟天门冬做成这个膏去服用的。我们可以拿这个生蜂蜜，把它放在这个洁净的陶罐中呢，再纳入去皮的这个鲜的这个天门冬，以这个蜂蜜刚刚好淹没天门冬为这个尺度，然后把口给封住，密封20天以后呢，我们就把这盖打开，就可以吃这个天门冬，然后呢用水去冲蜂蜜20克，早晚一次，以10天为一个疗程，对这些病症是有很好效果的。